大家好，我是耳边，我是垃圾。今天给大家带本的是在我们长春展示打的宋于天阁的归魂曲。OK， 来自猫有吉跟思文联发的。先需要总结一下，这是一个推理和还原比例，我觉得应该是37开或者更高吧，就还原更高的一个设定还原本。难度是什么？难度 B 加差不多啦。然后一个落地时长应该在7个小时左右吧。对，这本是我打的，怎么让你总结上了？然后为什么是我打呢？因为众所周知，猫有吉是一个非常擅长发中式还原族谱吃瓜那种本的发行。对，之前什么叉系列，对不对？某4字系列，对，然后和慈悲这些都让我学会了很多成语，对不对？哎，然后这次肯定又是上来一堆族谱还原，就那堆事儿嘛，没意思。对，我也是这么想，但有人不是吗？对，不是。我很伤心，因为它不仅没有族谱还原，甚至白板上没有出现人物关系表。不是你猫有吉的一个还原本，它没有族谱，没有人物关系。就本组长啊，我爱大还原组长就感觉到了，就是组员一个又一个的背叛我。虽然是还原，但它是做题还原，你敢信？哎，那不挺适合我玩的吗？那我们还是先讲设定。啊，这个设定啊，一上来你就学，你一学一个不吱声。但我觉得这个设定就很适合你学，因为要守护星辰啊，这个星辰那个星辰，你确实要守护星辰。从头到尾要关于这个星辰要说好多遍啊，因为它是设定中很重要的一环。因为我们有好多颗星辰，那诞生与陨落都是在我们推理的过程中反复提及和运用的东西。所以说你感觉一直在点我的名，点你名字，但是我听到的是这样一句话，就是有好多的星辰，那我说可以换一个星辰。你把这个前鼻音后鼻音发清楚。哎，使命上网的一天，就感觉一直被老师点名，吓得我也没敢睡觉。学设定学得非常认真啊，不过现在这个阶段学设定的时间还是有那么一点点长的啊。我这个记不住事儿的毛病又犯了。关于星辰呐、许愿呐、暗星啊、闪烁啊、这个神那个神啊、神谕者呀，然后包括你这个世界观啊一些这些东西。等等，你确定你是在打本，而不是在玩金城展 S17星神赛季？向神许愿。神来了，是不是还要选择？是不是还要选择我的主神是谁啊？哎，你别说，确实有主神这个说法。那我肯定选阿离啊。确实有一些感觉上跟金城展是像的，但你打过金城展，对打这个本没有任何帮助。设定我觉得还是很好懂的，我能看明白，DM 们给我讲我也能听懂。这个设定不会是学技能 combo？ 会有一点，但学几个技能怎么了？哪个神没有点技能，对不对？是吧？技能也没有用的特别的频繁，因为它是在一个大的设定世界里面，什么东西都要用些技能。那也就是说，其实很多设定是要学习这个世界观的。是要学，都要学。然后一个还原本嘛，记得应该是按键中用吧？哎，是吧？那逻辑类也用点。那就确实是不是那么重要啊。然后就不得不提，在这个版本我还是有点痛苦的，因为它没有完成的部分就是文字的修改和润色啊。我现在读那个我可难受了，就累就困啊，跟我没有关系，我怎么可能看设定困，对不对？说到这个设定，又提到另外一个没有完成的东西，就是它有一个星盘模型，没错，有一个道具，虽然暂时还没有做好，但它是随本送。对，其实我们刚才看到，其实模型大差不差已经全部搞定了，然后就是一些小东西就要调整，对，还是蛮好看的。其实我觉得好不好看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它随本送，本子还没涨价，然后它不用 DM 自己拼，拆开就用了。我这一点真的，毕竟我拼过好几个模型了。我当时还问他，我说你这玩意儿成本多少钱？他跟我说这很贵，什么200-300块。我说哇。学完了这些有的没的设定之后呢，还会要进一些所谓的按键，很重要如你所料，设定打点小 combo，然后也会有一些什么证词啊、时间线这种东西，但是绝对是简单的。我们还原玩家呢，即使不喜欢努力呢，在 DM 老师的 QA 下，也一定是能够顺利得出答案的。学完设定后到这种合轨前的这一个阶段呢，就是进点小按键，然后按键旁边再给你掺个1-2页还原小故事，
啊，就那么一两页的小还原里面啊，还是有瓜吃的。猫又也没有完全背叛我，终究还是要盘一下爱与不爱、睡与没睡这件小事儿的。那这些小事是不是真的很明显？没有那么明显吧？啊，所以说前面呢就这么长的铺垫了，信息量还是比较大的。然后到后面之后就开始好玩了，就开始进入做题还原的长逻辑链，是孙老师最擅长的东西。他会根据一些设定上的一些变量呀，把前面我们得出来的东西进行推理，然后一环套一环，你先盘出来这个，然后发现哎这地方又不行，那地方又不行，就这样长逻辑链一直走，超级长的长逻辑链。然后这个变量呢，也是孙老师最喜欢的，这个加加那个减减，随着变量的改变，我们会得出一个真相来。好棒。这个对我来说确实是不太容易，因为它现在我们不是模型还没得用嘛，落地之后有模型了的话，还是非常好操作、好理解、容易上手，还能玩一玩。我觉得就算我这个做题我不想做，我独自霸占那个模型，我看它发光，还会发光呢，奥特曼啊！你这么说的话，这个得算奥特曼家族。所以说它最后的核心轨迹那些长逻辑链的还原，其实主要玩的还是逻辑这一块合作题。 OK， 因为它这个星星嘛，就像银河系一样啊，孙老师围着我转啊，可能也有其他人要围着孙老师转，那一环套一环的，我得先盘我自己的自传，然后你再往下一步是不是要盘孙老师怎么围着我转，怎么舔狗当舔狗，对不对？那这样越往下其实就越容易绕晕，像是有种哥白尼的感觉。所以说这个模型做出来是不是很有必要？我自己拿到手转一转，比 DM 跟我讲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步清楚太多了呀。也因为这个模型呢，预计到落地的时候能够大大的减弱大家玩这个本时候的体感。最后我很喜欢我个人那个角色的故事，很好，很完美。然后封面上还有一些小彩蛋，最后我们每个人的结局这些东西都交代清楚了啊，这对我来说也很重要，这是我推理的意义。其实说最后它在整个推理结束之后的故事收束还是蛮不错的。那所以这样一个星辰相关的本子什么时候能发货跟大家见面呢？在我放暑假之前就是赶在暑假档之前已经跟大家见面了。目前完成度应该在80、85左右。对，那大家可以期待一下这样一个星辰推理的本子。然后我也顺带关心了一下关于手册这方面，我们当时开的就是 DM 引导的，有点接近于宝宝巴士设定做题还原，会听起来有一点难，但是因为他说了落地之后会有这样一个引导话术跟一个流程，所以我觉得没啥，所以难度还是可控的。对，没啥问题。OK， 那我们就暑假之前见吧。那我是阿别，我是阿姨，我们下视频见，拜拜。拜拜。